嘛是破坏稳定。这是有中资背景的宽基轮、宏泰汇轮涉嫌拖断咱的台澎3号海底电缆线。船顶爬的中国籍个船员，即马是互人依照现行犯，人含船拢已经互押转来咱的台南安平港，嘛移送台南的检方审问。即马船长是互收押禁见，7个船员限制大个所在实施电子监控。这台船身挂神秘7的船，就是会当随时天外船名有中资背景的多国籍宽移轮宏泰号。如果涉嫌撬动台澎3号海底电缆，被中国籍船员以现行犯连船带人押回安平港。本署于昨日接获海巡署通报，载有8名大陆籍船员宏泰号轮船在我国海域损坏海底电缆线之情资，随即指派检察官与海巡署第4海巡队组成专案小组侦办。其中姓王的船长因为涉犯损害海底电缆相关设施罪嫌被收押禁见，另外7个船员是限制大沽电子监控。王姓大陆籍船长认涉犯电信管理法第72条毁坏海缆相关设施罪嫌重大，且有逃亡、串供灭证之余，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其余7名大陆籍船员经检察官预知，均限制住居及限制出境出海，且该7名大陆籍船员均施以科技设备监控。海委会主委关闭连讲，检察体系对疑似中国铺设地带侵略问题真办困难，因为正派证明是挑工的。在过去这种案件，大部分拢是依照电信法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并科1000万以下罚金，无法度到国安的层级。我们升高为国安程序之后的2件案件，那接下来就是在侦查办案的过程当中，我们如何的去突破民主法治的原则之下看不到灰色袭扰的动机的这一个最大的挑战。关闭连讲，今年破坏案件明显增加，不过海巡已经超前部署，掌握52台特定可疑的船只黑名单，列作重点关注。其中宏泰轮就是黑名单内面中度威胁的宽移轮。海巡也有航港局加中华电信会做伙合作，加强巡查，守护海底电缆的安全。公司新闻采访报道。